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伟珊。前一阵子画了一个咳嗽影片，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影片的灵感来源。我有个朋友伪假男，他跟我借钥匙，但是他一直不还，叫他快还，他就说钥匙不见了，所以我就每隔几天问他找了没，然后他就还没找，真是他妈欠揍。后来好不容易终于等到他找到钥匙，拿钥匙来我家还我，那他进来还完也不马上离开，硬要尬聊。我那时候就不想跟他聊天于是为了阻止伪假男继续说话，我就开始咳嗽。伪假男就你肺炎哦，我就我不知道，就很想咳嗽，故意咳超大声。他就那你不要传染给我，马上离开。哇塞，这招超好用的，果然这种人都怕死。以后我如果遇到很鲁的怪人，我也可以用咳嗽把人咳跑。怪人也是会怕死的。现在正值武汉肺炎，随便几个咳嗽就会把旁边的人吓死。其实啊，我这个人从小就有特殊气场，不是我在讲，是真的。我遇到的怪人经验不计其数。那时候我的高中同学都会叫我变态吸引器，或是怪人吸引机，而这个外号呢，也就一直沿用到大学。有一次我跟我的朋友出去，然后被朋友的男朋友知道他跟我出去，那他男朋友就很生气，骂他干嘛跟伟珊单独出去啊？他是变态吸引器耶！我整个莫名其妙。好，以后有机会再来慢慢说我遇到怪人的经验谈。那就这样，大家再见。